老婆，我发现我们两个一点共同语言都没有，我们两个根本合不来。是的，你跟哪个都合得来，你只有跟我合不来。哪个都喊得动你，只有我喊不动你。你跟哪个说话都投机，跟我啊半句话不到你就开始顶嘴。你看到别的女人觉得都需要保护，你看到我呢觉得我需要坚强。你跟别的女人都能大方包容，你跟我呢非得干到底。你知道你这叫什么吗？叫什么？你这叫典型的得到了不知道珍惜。在你眼里我就是一朵残败的江花，但是你敢把我放出去吗？老娘口红一擦，小妆一化，小裙子一穿，照样是别的男人心中的小芳，也是一朵娇艳欲滴的玫瑰花。哎，瞧你那熊样，还跟我没有共同语言了，看老娘想不想聊。老娘要是想聊的话，跟我聊天的人能从这里拍到北京，知道不？哎呦我的妈！哎，老婆，你就当我没说啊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你就当我没说，你和我聊啊，你和我聊，你不要和别的男人聊啊。赶紧跟老娘干活去！好好好，干活干活。